下车吧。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别人告诉我的。谁？这个人你不认识。是楼上那个女人吗？她问你什么了吗？她开始怀疑你了。我觉得她知道什么了。她只是怀疑我，但是她现在还不确定。没关系，你放心吧，我已经想好了对策。你这个对策是不是又不打算告诉我？好了，我不问了。我觉得他挺可怜的。谁啊？你父亲。从这儿往前走，拐过那个弯，他们在那儿等你，赶紧回去吧。记住了，以后不要随便跟别人接触。你还好吗？这是你这段时间说的唯一关心我的话。我只是……
是中国人。你真的要杀宁武元吗？你对我那么了解，到底是白前辈？怎么，不欢迎我呀？你忘了，我可是你救命恩人。那这么说，我得谢谢你了。那倒不用。不过，我对今天的结果还是很满意的。满意什么？不就是救个人吗？作为一名警察，救人是我的职责。能说明什么？我是共产党。宁队长，你能给我解释一下这几张照片吗？什么意思？你一直跟踪我是吗？这个外国人来头不小啊，你是怎么认识的？他是我生意上的伙伴。有什么问题吗？生意？我用得着跟你解释吗？你刚才说的没错，救了一个跟班的，这绝对不能就说你是共产党的依据。可是上次那个电话号码呢？就是上次诱捕 C23的那个电话号码，你是从哪儿搞到的？你这么聪明，你还不知道吗？那个人是我审的呀。你这话骗别人可以，根本骗不了我。我对 C23太了解了，那么重要的信息，他能给他的敌人？宁队长，对我来说，证据已经足够了。其实你不用再隐瞒我。我既然敢救你，我就不能把这些东西都泄露出去。说吧，为什么会找到我？你要是一个普通的共产党，我是不会那么重视你。我今天来的主要目的，就是因为那个外国人的出现。我已经得到消息，
俄国情报部门买了一批来路不明的盘尼西林，那个高手就是你认识的那位美国朋友。哼，我真小看你了，把所有人都骗了吗？确实干得很漂亮，这让我想起了以前的我。用不着这么拐着弯的夸我，想让我帮你做什么，你可以直说。帮我离开这里。手里有一批日本人的军火，你的那位朋友要是能把我弄到美国去，这批军火就归他了。哦，原来你是看中了我的人脉和渠道，所以今天才演了这么一出戏，就是想抓住我的弱点，对吧？不仅如此，我还查到了你们的联络方式。宁队长，我真纳闷啊，一个一点音律都不懂的人怎么天天往一个弹琴的那儿跑啊？我呢，开始以为那是你的情人，可当你爹李八一死在那儿以后，我觉得这个事儿不那么简单了。宁队长，只要你合作，你放心，这一切我都不会泄露出去。怎么样？想要找到一个有能力又有弱点的合作者，是一件多不容易的事儿。直到我找到你以后，我是多么的高兴，我幸运，我找到了你啊。来吧，说说那批军火的事儿。你就从这儿爬上去，你爬上去我就不追你了。公子爷，那没用啊。你为什么要跑啊？这不你追的吗？你不跑我会追你吗？那您不追我能跑吗？你跟我说那天怎么回事。是那个臭道士，
是那个臭道士说要杀我，你知道吗，公子爷？所以你就把我出卖了是吧？我没出卖你啊，我胆儿小，他说他要杀我，还要杀我娘。所以你就把我让你找张雄的事儿也都说了是吗？没有。他问你什么了？他问你是不是共产党？你怎么说的？我当然得告诉他，不是，公子爷，我义正言辞地告诉他，我们家公子爷那是含着金疙瘩出生的人，谁干那玩意儿啊？那不是被驴踢了吗？你走吧。我走了。公子爷，你以后不会不搭理我了吧？你不是巴不得我不找你吗？谁说的？那是造谣，好不好？那是以前，那现在不是不一样了吗？你要是不管我，那我就只能去干那些偷鸡摸狗的破事儿去，是吧？那我娘还说了呢。谢谢公子爷啊。你的人昨天在搞什么花样？当然是为季厅长抓内奸了。是宁武元吗？不是。你确定吗？非常确定。这么说你根本没什么进展？这种事急不得。谈判团的人马上就要来了。欢迎宁队长来我这个小院儿。这些都是吗？打开。嚯，汤姆逊 M1 冲锋枪，好东西。宁队长真是识货呀，这些东西如果不是我急着要走，有的是买家。日本人手上没有这些好货，你这是从哪儿来的？
就你宁队长手里有几个外国朋友啊？一共四箱。不，两箱归你，剩下两箱我还有别的用。哼，两箱？你以为去美国那么容易啊？不要替美国人讨价还价。钱多钱少我没关系，我只想促成你们这门生意。你想怎么样？再加一箱。好，不过我有个条件，这件事必须在一周之内完成。七天？太仓促了。七天就七天，如果七天之后我还在天津的话，我就把你跟赏月楼那位美人的故事讲出去。好，就七天，到时候会有一架去美国的飞机等着你。但愿我给你这几箱东西花得不冤枉啊。放心吧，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我真的不能冒险让你们继续留在这儿。如果为了一个白凤山我就撤走的话，会有人发现，这样你会很危险。他现在暂时还不会有什么举动，但是如果我跟他的合作完成之后，他会马上出卖我们。那你怎么做？我准备跟他合作，帮他出手那批军火。他这个人这么危险，你跟他合作，万一他要是……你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我已经查过他的底细了，在他背叛之后，他投靠了日本人，一直是靠出卖情报做得风生水起。慢慢的，他组织了一群以出卖情报、孤独甚至军火的团伙，而这些事情正好犯了他那日本主子的大忌。现在特高克正在调查一起情报泄露的案件，矛头已经指向了白凤山，所以他现在最想做的事情就是离开天津，而且走得越远越好。他以为你会帮他离开天津。我有个美国朋友现在正好在天津，前段时间我让他帮我散播一个假消息，本来是想用来迷惑我父亲的，可是没想到把白凤山引了过来，所以在我没有给他想要的东西之前，我就是安全的。父亲，你用远景往哪儿跑？开枪！啊，不要！谁？是我。我能进来吗？进来吧。做噩梦了？没有啊。还没有，我在书房都听见你喊了，还嘴硬。秦楠，你最近好像一直有什么心事。我的心事你不都知道吗？你跟那个宁务员还有来往吗？别提这事好不好？哎呦，我没有针对他，我是怕你受到伤害。我是你女儿，谁敢欺负我呀？你个傻丫头，有些伤害不是欺负那么简单。还记得林医生吗？当然记得。在我们身边没有什么值得信任的人，我就是怕你被一些别有用心的人欺骗和利用。如果您指的是宁武元的话，那就大可放心，我跟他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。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他欺负你了？哎呀，没有。看看您这样，谁敢欺负我呀？我只是觉得我们俩不可能在一起。小南，你记住了，在这个世界上只要有爸爸在，
没人敢欺负你，也只有爸爸绝对不会伤害你。两天后，南京的军政要员要来天津开会，日本人点名让我们负责安全接待工作，由总务处负责。哎，没问题，这点事儿我在行。安保工作你们俩谁来干？组员，你等一下。厅长，你有什么吩咐吗？坐。你和小南的事儿怎么样了？厅长，您误会了我跟季科长的关系了。行，你们俩都老大不小了，我也懒得管你们的事儿。但是啊，今天我想说说，你说你最近都干什么了？啊？怎么没一点刚来时候的朝气了？好好的把这个行动队长给我干好了，给我争点气。你说那么多人都看着你，你不知道啊？无言惭愧，一直没能为厅长增光。我跟你说，这次咱们的安保工作看似普通，实际上非常重要，军部那边很重视。说白了，这是给你一次立功的机会。属下明白，多谢厅长栽培。还有啊，不许让小南受委屈。请厅长放心。去吧。是。我先走了。看谁呢？没谁。有事吗？没事。哎，聂队长，有空吗？哎呦呦，有空，很多。我有技术上的问题想要问你。他跟你说什么了吗？老一套呗，稳定一下军心，让我好好干。南京来的要员是怎么回事？根本不是南京来的，那是个幌子。那是从哪儿来的？重庆。你找我，不会就是为了说这些吧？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有人要杀了你。那只是梦，又不是真的。可是这个梦太真实了，我梦见。
原来是这样。您可不知道，这个宁宝林接任新民会长以后忙得很，他呀现在不知道忙什么呢，肯定顾不上咱这儿了。哎呦，谭委员。哎呀，宝林老弟，哎呀，多少年没见了，好些年都没有见了啊。哎呀，你一点没变，我还以为你呀不来给我接风捧场了呢。哎，谭委员，这是哪儿的话呀，为您接风我肯定得来啊，是不是有人说我坏话了？哎，哪能呢。哎，我正和令郎谈起你呢。哦，谭委员，如果没有什么别的事儿的话，那我先告辞了。哎，好好，忙你的，忙你的啊。哎呀，这安全是大事嘛！啊，好，快去忙吧。那先走啊。哇，哎呦，季厅长原来也在啊！这场合我肯定也在啊。关键是你来吧。哎，那竹木呢？竹木先生公务繁忙，不能前来参加酒会。哎呀，是啊，现在想把人凑齐了可真是难呐。啊，来了以后就说了这么一句对话。谭委员，看到宁会长，我忽然间想起一件事儿。哦，您这些年是不是还在研究古曲音律？哎呦，研究可不敢当啊！啊。是略窥门径而已啊。哎，那一定比我们这些俗人强。哎呦，这说的哪儿的话呀。谭委员，宁会长最近得了一位妙，那是弹的一首好曲，唱的一口好词。嗯，可惜啊，他是每天藏在自己茶馆里不让人见呀。哎呦，今天既然专家来，你是不是明天做做东，请我们到你的茶馆赏曲喝茶呀。哎哎哎，你闹什么闹啊，咱们谭委员这么忙，哪有那个时间呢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宝林老弟，这你可就错了。如果真是妙人妙曲，那才是真正的享受啊。哎，既然谭委员都这么说了，宁宝林。哎，谭委员，嗯，既然您有这个兴致，好，我来安排，明天上我那儿去。谭某多谢宝林老弟，成全了啊！多谢宝林老弟。我替谭委员谢谢宝林老弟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嗯，好。嗯，谭委员那边还有几个朋友，认识一下。啊，好好好。谭委员，哎呦，苏处长，一路辛苦，快请坐。哎呀，苏处长，你可真干练呐！啊，真会选地方。毕竟不是我们的地盘，您就将就一下。哎呀，这样的时局，苏处长还能运筹帷幄。佩服，佩服。请。啊，哎呀，临行之时，你们戴局长还曾多次跟我提起你。好，我们老板是怎么说的？夸你呀，啊，啊，夸你能以上校处长这样的身份亲临一线督阵。我要是没有记错的话，在你们军统里派你这样的人物外出啊，那可是级别最高的啊。哎，苏某到天津有些时日了，寸功未见，惭愧之极啊。嗯，苏处长过谦了不是？前些日子你不是还截获了一批潘尼西林吗？那不就是大功一件吗？区区小事何足挂齿。那东西运回去了吗？快了，正在梳理一些细节。嗯，唐委员也知道，如今这路面上不得太平。嗯，是不太平啊。哎呀，可我好像听说那东西已经运到半道了。可以这么说吧？哎呀，是吗？啊，
那不会出现什么差错吧？那会出什么差错？哎呀，这是你们军统内部的事嘛。谭兄，您毕竟是在委员长身边办事的人，真要听到什么消息，还望明示。哎呀，有些事啊，要是说明白了，就不那么好听了。我是听说那批货已经被共产党截获了，他们的内奸就在你的身边。我这人就不喜欢下面的人说三道四的嚼舌头，唯恐天下不乱。哎呦，我这也是听评书落泪，替古人担忧啊。我是怕将来要是上边查下来的话，只怕你们的戴局长没法为你开脱呀。您放心，真有什么差错，该谁的责任谁就来承担。我还听说你有个义子啊，是吧？他叫什么？谭兄有什么见教？那他不会就是那个内奸吧？